你知道吗？漫威里面有一个人是真正堪称复仇者的人，不是自大的钢铁侠，也不是心怀正义的美国队长，更不是拥有超强战力的雷神，而是那个一开场就有音乐的男人——星爵。银联一里坑养父，银联2中发生杀生父事件，复仇者联盟3、4与岳父激烈对决。不得不说，他才是真正的父见仇啊！小时候的他，妈妈病重离世了，他爸爸是个谜，他拼命地跑出去，一头倒在地上，大哭起来。突然一束强光照到了他身上，他眼前出现了一艘超级大的外星飞船，立即带走了他。抓走他的人正是宇宙中恶名昭彰的扫荡者永渡。多年后，星爵受命令前往摩拉格星找宇宙灵珠，可这家伙成年了，却完完全全变成了一个二货。自己开心玩耍后，星爵成功得到了灵球。就在转身的时候，一群克里人拿着枪指着他，不用多想，他们也想要那颗灵球，对方人太多，星爵只能被逮捕。很明显，对方对这个名字毫不知情。星爵偷袭踢飞了灵球，2个小兵瞬间变成灰烬。星爵立刻掏枪猛射，对方措手不及，宇宙灵球再次被他拿到了。他马上开飞船跑掉了。此时，永渡带来了一个视频电话，立刻把那个灵球送来给自己。但是这个家伙却想要自己独吞灵球的价值，打算暗地里将它出售。这把永斗气的脸都绿了，立刻悬赏高价捉拿星爵。另一边手下正在和指控者罗南告诉灵球掉落在哪里。罗南和大 boss 灭霸以前有个约定，罗南帮他找到宇宙灵球，灭霸帮他毁了山达尔星。灭霸还派出了他的2个养女姑娘星云和卡魔拉帮他。星爵带着灵球来到山达尔星，准备卖掉。结果卖家听到星爵口中的消息后，立马慌了，吓得赶紧把星爵扔了出去。卡魔拉早就在门口等了很久，看着这个穿着绿色衣服的姑娘，星爵的荷尔蒙瞬间飙升了，开始炫耀他手上的灵球。结果下一秒，卡魔拉立即夺走了灵球，星爵追了上去，2人狠狠地打起来了。但是可以当做灭霸的女儿卡魔拉的动作相当熟练，紧要关头，火箭及时救下星爵等几个人。格鲁特笨手笨脚的把卡魔拉绑了起来。他们原来是太空海盗，刚刚收到了永渡发布的悬赏任务，他们现在是为了抓星爵来领取赏金。趁他们纠缠之际，星爵赶紧抓住灵球就跑，卡魔拉瞬间暴走，把火箭拉下来了。然后他猛甩起50米长的刀，疯狂地朝格鲁特乱砍了一顿。星爵用电击把卡魔拉给电晕了，他转身就要逃跑，火箭拿出隐秘武器，直接来了一枪。突然，山达尔的星军团迅速到达，将他们因危害公共安全罪逮捕，把他们都关进小黑屋了。这时，一个中年男人喜欢上了年轻酷小伙子星爵，想让他帮自己找回肥皂。格鲁特人狠话不多，强制给对方做了个核酸检测。此时，最小的火箭发射了。经过这一轮行动，他们在监狱里获得了无可争议的尊严地位。卡魔拉是灭霸的养女，她做了很多坏事，所以监狱里的人都恨她入骨，其中就是这个巨大的家伙德拉克斯。毁灭者罗南曾凶残地杀害了他的妻女，现在他全心全意想给妻女报仇。卡魔拉看到后立刻挣脱了束缚，还用一个小伎俩将众人制服。他告诉那些破坏者，他绝对不是罗南和灭霸的下属。说完就把小刀放下。毁灭者不在乎这些，当即就要掐死他。星爵急忙上前制止，告诉他目标是要干掉罗南，卡魔拉留下来当人质，罗南肯定会来，然后你可以报仇了。然后卡魔拉告诉自己，他手上的灵球价值40亿呢，贵到爆了，只要他们成功逃狱，他就可以将财产平均分给他们。火箭听到这消息，当即振奋起来。他以前越狱成功了整整22次。当晚他们就商量着制定越狱计划。就在他们商量的越狱步骤时，谁知格鲁特却悄悄完成了最后的一步，拔下电源，警报响起，即将爆发大战。就在火箭与格鲁特激烈对决时，火箭骗星爵抢了个假腿，而卡魔拉负责夺取狱警手中的东西，得到一个可以带进监狱的手环。卡魔拉立刻把手环扔给了火箭，然后他们抢了一艘飞船，火箭戴上手环就关闭了警报系统。星爵把抢来的假肢递给了火箭，此刻大量狱警以围住他们，开始他们强攻了他们，眼看快被攻陷了，大家都吓坏了。好在最后一刻挺幸运的，火箭关掉了模拟重力系统，然后他们开着飞船成功逃离了。然后他们来到了一片荒凉的地方，这是收藏家的天堂，而那个买卡魔拉的灵球的人正是个收藏家。收藏家拆开灵球，那里可是个无限宝石啊，宝石有超强的力量，它能瞬间毁灭一个文明。火箭都急着出发了，赶紧要求收藏家付款。就在这时，女仆想要改变现状，走上前准备偷走宝石，但她只是个凡人，根本掌控不了这个力量。女仆立刻消失无踪。一声巨响之后，星爵在看到灵球的恐怖威力后，卡魔拉被吓到了，他们都同意了，把灵球交给了新兴军团保管。就在这个时候，罗南带着他的军队来了，原来是毁灭者这个憨憨将定位发给了罗南，为了亲自干掉他。然而罗南完全不理会他，转身准备去抢球。毁灭者冲向罗南，根本不知道自己有多自不量力，显然他的实力比罗南差太多了。罗南轻松躲过了他的所有攻击，罗南直接就把毁灭者打晕了，扔进了臭水沟里。幸好格鲁特及时救了回来。星爵他们开飞船飞走了。这时星云开着飞船摧毁了卡魔拉的飞船，并抢走了灵球。看着悬浮在太空中的卡魔拉，星爵马上给永渡发送了自己的位置，让永渡来抓他。然后他冒着生命危险冲出去，卡魔拉戴上了氧气罩。关键时刻，永渡及时赶到，救下了这个逆子。
星爵这么做完全赢得了卡魔拉的心。就在星爵向卡魔拉撒娇的时候，掠夺者打断了他们。面对这个不靠谱还贪得无厌的家伙，永渡狠狠地批评了他一番。永渡为了彰显自己在手下前的威严，他摆出架势准备干掉星爵。星爵匆忙表示他有办法能够抢回宇宙灵球，如果他杀了对方，就会错过一个巨大的商机。永渡笑了，真是个聪明的家伙，这样不仅保留了威严，又找到了合适的台阶。这时候火箭他们乘着飞船来救星爵，幸好星爵及时阻止了这件事情。罗南现在拥有力量宝石，山达尔星面临危险，众人商量好作战计划后，银河护卫队正式组建。与此同时，罗南拿到灵球后不打算交给灭霸，现在他已经知道了力量宝石有多厉害，他立刻将力量宝石插到自己的大锤上。现在他已经疯了，直接大喊要打败灭霸。罗南战舰就要来到山达尔星了，为了阻止罗南的行动，银河护卫队和永渡联手办事，军备在怀滩和罗南战舰上改进了钢铁材料。在永渡的号令下，2枚炮弹直接命中了罗南的战舰，战舰的位置立刻被揭露，他们立即绕到战舰的下方，开始展开猛烈进攻。战舰快被撞成一个大洞，2队人马在天空中展开激烈战斗。突然冲入的飞船遭到攻击，开始迅速坠落。醒来的永渡就硬起来了，一群敌人从后面包围了自己。接下来是永渡的巅峰时刻到了，一声口哨，瞬间擒敌全军。星爵他们在驾驶飞船直接撞向罗南的战舰，然后他们走出飞船进入舱内。星云冲出阻挡他们前进的路，毁灭者凶残寡言，用火箭炮把他轰飞了。他们随即分开行动，卡魔拉要去关掉战舰的电源，但却被星云挡住了去路。2姐妹肯定会打起来。星爵和他的2个伙伴在另一边还碰到了罗南的手下，双方立刻就开始了互相争斗。罗南的主要打手被毁坏者给捏爆了脑袋，越来越多的士兵赶到，格鲁特开始展现自己的实力。星爵和他的伙伴们完全搞糊涂了。同时，罗南使用力宝石摧毁了山达尔星的保护装置。紧要关头，星爵等人马上赶到，星爵巧妙利用手里的高科技武器对准了罗南，立刻开炮。炸响一声后，罗南轻松站了起来，力量宝石使他的防御力也增强了很多。罗南小力的挥起大锤，大家瞬间被甩飞了。毁灭者起身，迅速冲向罗南，然而罗南却突然将手掐住毁灭者的脖子，并毁灭者举了起来。就在罗南准备动手时，火箭飞船突然闯入，这一仗打得很猛烈，战舰严重坏了，开始迅速掉下来。为了保护队友，格鲁特拼了命，他伸开双臂挡住了众人。在格鲁特的照顾下，大家都活了过来。格鲁特的牺牲让火箭非常难过，以为一切都完结了，谁料罗南却毫发无损地走了出来。此时众人再也无法抗拒了，罗南也变得花心了，非得继续唠叨个不停。谁都没想到，星爵只用一段尬舞便解决了危机。等他缓过神来后，一发炮弹直接炸飞了他的锤子。星爷冲上去抓住了力量宝石，力量宝石瞬间释放出巨大力量，凡人的身体无法承受这种力量。星爵居然没被吞掉，其他人也走上前来握住了星爵的手。在大家一起努力的情况下，他们居然控制住了宝石。星爵伸出手掌，一股超强力量冲向罗南，罗南瞬间被这股力量击得丧失殆尽。卡魔拉赶紧盖上了宝石盖子，危机完全消除。此时永渡也赶到了，他让星爵交出约定好的灵球。星爵无奈地把灵球交给了他，用格鲁特的残肢重新燃起了火箭。然后山达尔星的人告诉星爵，他没被力量宝石吞噬是因为他身体里面的东西拥有一部分人类与一部分神族的基因，这也给银莲2带来了麻烦。星爵他们成功拯救了山达尔星，自然成为这里的大英雄。为了表示谢意，他们给星爵一辆超级酷飞船，在飞船上出现一个超可爱的小格鲁特。另一边永渡打开灵球后，却发现星爵又戏弄了他，他不生气反而笑了，可能就是父爱吧。而星爵已经把真正的灵球交给了星星军团保管。漫威逗比千千万，银河护联战一半，星爵的尴尬舞蹈，就连罗德看了都忍不住吐槽。在银联一中，为了破解，火箭欺骗星爵找来了一只仿造的假手脚，可是这火箭家伙只是想看一看瘸腿的人怎么走路呢。还有肌肉男毁灭者，在复仇者联盟3中，托尼向大家布置了一个打败灭霸的计划，这家伙居然快要犯困了。在漫威中最可爱逗逼的人是小编，肯定那就是树人格鲁特了。其他人打团打得很高兴，他却偷偷的接上音响开始演出了。刚刚他们接了一个私活，在大祭司阿耶莎的雇佣下，自己被派去打败巨大的章鱼怪。这个怪兽皮厚肉硬，根本杀不了他。这时铁蠢蠢毁灭者想到了一个铲除他的妙计，他勇渡的冲进怪兽的口中，计划在他身体里摧毁他。这动作真的让大家都震惊了，还会这么卖命的去送头。他在里面瞎忙活了半天，结果一点用都没有。紧要关头，星爵发现有个伤口在怪兽脖子上，他立即吸引了怪兽的注意，让他抬起头来。就在这个时候，卡魔拉拔出他的大剑，纵身一跃，向怪兽的伤口划下一刀。最终他们成功击败了那个怪物。这时小铁也从怪兽体内钻了出来，小格鲁特看不下去，就扔了块石头过去。为了回报，大祭司阿耶莎将他们了，因为星云犯下了错误，他们得到了惩罚。走之前，谁料到火箭这家伙竟然偷走了他们的电池。大祭司派遣了一支庞大的无人机队伍，对他们展开了疯狂追逐。星爵超级生气的，但现在他们
还得对付这些家伙。但作为太空蓝队，这些无人机军队简直碾压他们。在火箭和星爵合作的帮助下，对方遭受了很大的损失。大祭司生气了，他命令舰队司令彻底消灭他们，不论付出何种代价，他不容忍任何人对他不尊重，质疑他的权威。听到舰队司令一声令下，立即对星爵来一波猛烈的进攻。星爵看到这情况，明白他们必须尽快离开，离他们最近的星球，必须先通过这颗小行星才能继续前进。星爵和火箭都想抢夺，玩飞船的时候不小心撞上了一个小行星，这时他们发现还有一艘航天器在尾随他们。毁灭者忍不了了，他迅速打开舱门冲了出去，这操作把对方震惊了。就当他们以为事情结束时，只看到两边的飞船不停地围绕着他们。就在即将被毁的时候，一个超强的力量直接摧毁了所有的飞船。突然，一个白色的蛋突然飞来，原来就是这个人救了他们。然后他们穿过空间的传送门，到了伯赫特星。飞船现在受损严重，开始快速下落。小格鲁特赶紧来点彩虹糖，减轻紧张情绪。在砍倒了49棵树后，飞船最终被迫停下来了。被撞后脑袋有点问题了。就在这个时候，那艘自动飞船渐渐朝他们驶来，然后有一对男女走了出来。星爵很惊讶，这老头居然是他亲爹。在星爵妈妈去世后，一代要求永渡接管星爵，但是永渡没有把星爵交给他，而是留在自己身边当做义子。然后一代邀请星爵到他的星球做客，突然冒出个爹来。卡魔拉觉得肯定有内情，但星爵却不在意。于是卡魔拉决定分成2组进行行动，他和摧毁者一起陪星爵去了，留个火箭。格鲁特、星云和另外一个人一起修飞船。在太空船上，螳螂女人的2根触角展现了，引发了星爵的好奇。螳螂女告诉他们，她的触角能感知东西，只要她碰到对方，能够感受到他的情感，还能够安慰人，并帮助他们快速入睡。毁灭者超兴奋，立刻表示要试一试。这家伙居然立刻就睡着了。另一方，永渡碰到了他以前的老大哥龙哥，可是对方好像完全看不起永渡。他们这行有个规矩，就是不能买卖孩子，可是永却违反了这个规定，所以他被所有盗贼抛弃。就在这个时候，大祭司找到了永渡，他要找雇佣兵来干掉银河护卫队。很快他们就找到了飞船的位置。就在他们偷偷向飞船靠近的时候，长发哥踩了个陷阱，一大堆钢针朝他们飞来。先锋队全军覆没。火箭早就发现有人入侵了，事先设置好陷阱，然后火箭再次按下按钮，突然所有人都被炸飞了，所以所有掠夺者都被击败了。火箭最终还是成功击倒了最后一个人。就在那个时候，突然听到哨声，忽然一支箭从云中射来。人的勇度是无限的，显然永渡没打算干掉他们，但他的手下们很生气，毕竟大祭司答应杀了银莲就给他们100万，但是永渡却表示他可不想背上杀了银河护卫队的锅。就在他们僵持不下、紧要关头，突然星云一炮炸掉了永渡的天线，失去战斗力的永渡和火箭一起被困住了，而他的密友也被踢出飞船。小格鲁特也被认为是大家的宠物。小格鲁特受够了玩耍，来到了永渡这里，看见后永渡马上有了办法，只需要再拿鲨鱼鳍，他能重新恢复战斗力。小格鲁特穿错了裤子，大眼老鼠。更可笑的是，还搬来了张桌子，肥美的猪蹄。最后还是永渡的小弟给他弄到了鲨鱼鳍。接下来就是永渡的巅峰时刻，他是漫威里最酷的人，吹口哨就走人。现在小格鲁特找到了之前欺负过他的人，一直追他不停。然后他们来到了控制室，只需说几句话就能解决叛徒问题。火箭马上就要去找星爵了，但要去一哥的星球，他们要穿过很多行星，这也意味着他们需要连续跳跃超过50次。火箭作为一种哺乳动物，显然不太适合，但是他们却跳了超过700次。这件事几个人都震惊了，小格鲁特晕得都要吐了。另外一面，终于星爵等人也抵达了一代的星球，然后他们乘坐缆车去了一代的皇宫，这里豪华漂亮，大家都被星爵震惊了。然后一代讲了他的背景故事，其实一代一开始只是个意识体，在无尽的宇宙里独自存在，度过了数百万年。一哥学会操控周围的分子，他变得越来越机智，越来越厉害。最终他建造星球，但他不想一直一个人过下去，于是他构思出了自己脑海中的样子，他要去太空找外星人。他就这样来到了地球，然后结识了星爵的妈妈。一代说他只是个球，然后父子俩认出彼此。一代掌握了天神的技巧，星爵非常感动，这让他首次感受到了父亲的爱意。就在他尽情享受这份喜悦的时候，卡魔拉感觉不对劲，他们因此不愉快的分手了。卡魔拉在外面生闷气，一艘飞船往他冲来，对他狂轰滥炸，来的正是他一直讨厌的妹妹星云。卡魔拉迅速躲进山洞，谁料到星云竟然直接开飞船冲进来了。卡魔拉看着掉在旁边的大炮，他立刻拿起来，冷不丁地对着星云输出疯狂。经过一场激烈战斗后，星云的腿被卡住了，飞船快要蹦了。作为姐姐，卡魔拉心软了，把星云救出来了。这对互相斗嘴的姐妹，此时终于化敌为友。两人原来都是灭霸的养女，灭霸对卡魔拉有特殊宠爱，每次他们比赛，星云都输给灭霸，然后灭霸就把他的器官取出来，换成了机械的。星云不懂为什么姐姐对他不关心，每次都得战胜他，所以他一直讨厌卡魔拉。卡魔拉现在终于懂得了星云的感受。之后，他们在山洞里发现了一个惊人的秘密，这里堆满了许多骨头，他们感到不好，觉得有危险了。
此时伊伊终于露出了真面目，他告诉了星爵，他计划征服整个宇宙，所以他在很多星球上，自己的根系被植入了。当他们遍布整个星球时，这些星球只属于他自己。但他一个天神根本顾不过来这么伟大的事业，他开始四处撒播星球，而永渡负责接送他的后代过来。这些孩子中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情况，没有人能继承他的神血血统，最后只有星爵继承了他的神族血统。一哥想跟星爵合作，一起操控这个天神计划，但是从一代那里听说是他自己动手杀死了自己的妈妈。星爵很快就清醒了，他要为他妈妈报仇雪恨。星爵快要挂了，突然一艘飞船直接向一代飞驰过来，他们来了，卡魔拉他们也来了。星爵知道如何彻底打倒一哥，他们得毁掉一哥地下的大脑。永渡刚刚起飞飞船就被一哥给拉下来了，于是他们决定把这个混蛋给撞死，然后他们开着飞船直冲云霄。然后永渡从星爵那里听到了一哥最终想毁掉宇宙，于是他们决定再去杀他，解散了一代的老巢。他们驾驶飞船直接冲向星球的内部，不久他们就到达了地底深处，但伊伊的脑保护做得很好，紧紧包裹住，就算用激光也别想破坏它。更糟的是，大祭司还带着一大群人杀过来了，于是他们分头行动。星爵带着火箭来到一代的核心区，因为路口太窄，他们根本进不去。他们决定担负起摧毁伊伊内核的任务，给了小格鲁特怎样用火箭教格鲁特引爆炸弹。格鲁特好像完全听不明白，这火箭要爆炸了。就在火箭和星爵为了这个事情不知道怎么处理问题时，小格鲁特拿着炸弹冲了进去。大祭司的无人机大军一直纠缠不放，星云决定打出一个超强招式，在永渡的协作下，他们顺利解决了无人机的控制问题。然后大家聚在一起，银河保卫队再次聚集，他们得赶紧闪开，要不就要被炸了。毁灭者带着螳螂女走了，这时一哥也完全醒过来，立马吹口哨，但是在一代面前不够强大，很快他就被打败了。星爵再次被一代攻击中，然后被吞噬。关键时刻，永渡一句话立刻唤醒了星爵，立刻点燃了他的超能力。他拿了自己的手机，狠狠打了他一顿。与此同时，格鲁特也来到了一哥的中心，他成功启动了炸弹的定时器，其他人立刻撤离战场。星爵仍与一代战斗的如火如荼，星爵瞬间变成一个大嘴巴，开始玩吃豆游戏了。随着时间的推移，倒计时结束了，一哥的核心彻底被炸毁了。虽然成功击败了一代，但从那以后，星爵也没有了他的天神力量。随着一声巨响，星爵难道要在这里死下去了吗？紧要关头，及时出现的永渡救了他。永渡只拥有一件太空服，星爵穿上了，但他自己没氧气就死了。最后，星爵拿到了永渡留给他的少剑，交给了永渡的忠实下属。永渡的英雄事迹很快就在掠夺者间传开了，也得到了掠夺者龙哥的原谅。永渡成为大家心中的英雄。银河护卫队又一次救了宇宙。在彩蛋中，失败连连的大祭司已经快要疯了，他发誓要彻底毁灭银河护卫队，他将动用他最强的武器。最后片尾时，我们的小格鲁特也成长了，变成了一个沉迷游戏的小孩。这是最新的银河卫队成员阵容，只有火箭和格鲁特在原始成员中，术士亚当和太空狗科莫斯都加入了团队。克拉格林和实验体保护星际，其中的原因还要从银护队说起。提到和至高族的矛盾，自从第二发火箭偷走了至高族的电池，他们结下了深仇大恨。至高族为了报仇，从至高进化那里订购了一个人造人，名叫亚当的术士。现在的银护已经购买了一片荒地，打算将这里变成他们的新家。就在他们沉浸在搬家的快乐中时，亚当骑着七彩祥云破壳而出，朝着荒凉之地逼近。第一个被攻击的人或事物正好是偷了电池的火箭，不过火箭还是以灵巧的姿态成功脱离了他的掌握。在整个荒芜的地方，没人能与术士亚当匹敌，轻松把星云搞得面目全非，把格鲁特打得只剩下头了。解决了星云和格鲁特之后，再去找火箭，这就是他的目标了。火箭正在加油准备发射，亚当击中子弹要害了，其他几个人纷纷过来阻止亚当，应该没问题。他轻易地击败了螳螂女和德拉克斯，可惜刚孵化的亚当太可惜了，还不了解社会的阴暗，被星云突袭，火箭受伤很重，在众人为他治疗时却触发了自爆开关。星际云彩想象是火箭改造者给他安装的炸弹，炸弹会在48小时后爆炸，要拆除炸弹，要找到密码。星云从火箭改造器上脱颖而出，查看奥果公司的资料，应该可以从那里找到密码。听到这个卫星，迫不及待地开飞船去找密码。火箭此刻陷入昏迷状态，回忆起过去的事情在脑海中出现，他其实就是一只普通的浣熊而已。直到有一天被奥果公司抓住做实验，他的脑袋被切开，注射了特别的药水，马上小浣熊被改造成了能够直立行走的实验对象，甚至会说英语了。他和其他几个被切断四肢的实验对象在共度时光，在实验日子里每天都找点乐子，随意跳舞。因为火箭是对大脑进行了改造，奥古公司灌输了他很多知识。短短几个月内，他的聪明程度超过了奥古公司的所有人员，包括实验对象，还为奥古公司提供了帮助，成功解决了至今困扰已久的难题。奥果公司的最新计划是什么？想要让小动物迅速演化成高级生物，然后用这些生物建立一个理想世界。但是每次创造的生物长得像人，可是他们的脾气超级暴躁。火箭只是一直观察进化，找到了问题所在。此时的至高进化
还怀疑火箭的实用性，几百年来都没被解决的难题，试试看吧。根据火箭的建议，对进化过程进行了调整，果然后来创造的生物变得异常听话，这让奥果公司的创始人非常兴奋并感到激动。火箭是他工作的实验对象，没想到火箭居然变得更智能了，于是决定打开火箭的大脑研究一下。听到这句话时，火箭终于决定逃跑计划的实施。最近几个月里，每次都得被拉去当实验对象，都会偷偷拿回一些东西，待在自己的固手中。花了几分钟，成功制造出一把能解锁囚禁物件的钥匙。刚刚放了朋友来拉出来，就被至高进化逮个正着。看到朋友倒下，我内心被愤怒燃起，头疼的要命，晕倒在地上了，朝他脸上狠狠打了一拳，等着守卫来了才停手。乱战中，兔子和海狮也重伤了，来不及难过。越来越多的守卫从各个方向赶来，我进了一艘飞船，完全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凭借着聪明的头脑，轻松开飞船逃脱了危险。现在是星爵和几个人已经到奥果公司总部附近了，突然就被抢劫者挡住了去路。很快，小飞船上就坐满了人，最后卡莫拉才登场。这个卡莫拉出现在复仇者联盟4，来自过去的时间旅行者。他爸被杀后就一直待在这里，和强盗们混在一起，突然挡住星爵的飞船，帮他隐身进入奥果公司。他们几个没有被允许进入奥果公司，只能绕道进入。穿上卡莫拉准备的衣服之后，几个人跳上了那个看起来像肥肉的奥果。公司打算在大4发展，在通道上开个洞，然后隐藏。在流进去之前，火箭对星云的胳膊进行了改造，可以变成任何样子，用激光刀简单的切开了一条口子。几个人刚进去就被公司的监控发现了，快速穿上准备好的工作服，勉强躲过检查。在卡莫拉的帮助下，找到了文件负责人。星爵原本想利用自己的魅力俘获主管的芳心，以取得资料，但是这个负责人一点也不喜欢他这样长得普通的人。卡莫拉受不了了，决定动武来强迫他合作。找到了火箭的相关资料，收到资料才发现密码已经删除了，删掉之前的备份，备份一下。在奥果公司的一位记录员脑海里，一群人只能继续找那个记录员要密码。好在我找到了记录员的位置信息。经过几次空间跳跃，飞船来到了一颗星球，一个与地球长相相似的行星。星球上的建筑和地球上的完全相同，只是生物的外貌各不相同而已。双方初次见面时都小心，害怕引起误解，但是德拉克对此持否定态度。他的一个行动引起了双方的反应。原住民们一直在运用石头袭击星爵等人，直到格鲁特变得超级大，才能避免了矛盾升级。原住民跑着逃离时摔倒，星爵赶紧上去讨好对方，表示友好。这招真管用，终于从原住民那里得到了记录员的具体信息，就在那座红房子那儿。本来想当星爵，格鲁特、星云和另一个家伙去找那个记录员，到门口被挡住了，早就知道他们要来，在等着呢。但星云带着武器不能进去，只有星爵和格鲁特可以去见至高进化。至高进化将其当前状态新种创造，不爽，他们不具备创新的重要特质，而这正是火箭所具备的，所以他一直以来都想要发射火箭，但星绝不会把自己的家分给别人。这时他发现了一位不远处的记录员，他偷了火箭的密码，于是我走到他面前和他对视。在两人相互交流的过程中，对方已经派出了猪队友，得到了昏迷中的 Rocket 从星爵的飞船上。突然，红色建筑变成了一艘飞船并起飞了。猪九戒正要走，结果被卡住了。莫拉从后方突然袭击，但是人类的卡莫拉一直对付不了猪九戒，轻易被打倒。猪九戒打算给他造成致命伤害，但是亚当受伤后却被击飞，并且掰断了猪九戒的脖子。他和猪九戒都是为了更高的演进而尽力，但他更期待着这次的荣誉。在他和猪九戒争执时，卡莫拉已经带着火箭逃走了。星爵已经知道了，我想从记录员那里拿到密码，应该好好商量一下。没可能的，谁能想到格鲁特身体里藏着一个炸弹，还剩几支枪，两人背靠背转身射击，过一会儿就只有计时员没死了。现在唯一能逃离这里的方法，从很高的地方往下跳。星爵毫不犹豫地抱住记录员，格鲁特随后也跳了下去，紧紧抱住星爵的腰际。突然背后冒出了一对翅膀，最后弄成记录员背黑锅，两人安全着陆，星际争霸中逃脱了。记录员已经去世了，头上的存储器被移除了，里面有取消火箭自爆的密码。迫不及待地回到了宇宙飞船，成功将处于昏迷状态的火箭带回现实。这时他才意识到，星云、德拉克斯和螳螂女消失了。刚刚那个红色建筑起飞了，三人冲上建筑准备拯救星爵，但他们没察觉到在同一时间，星爵和格鲁特已经从红房子跳下来了。三人进入红色建筑之后，然而我看到很多实验动物被关在狭小的笼子里。和星爵商量之后，我们达成一致，决心救助这些实验对象。于是给克雷格林打电话，叫他开车来不毛之地。很快的，经过几次跳跃后，出现枯头，还毫无生机，看起来超帅的，还配备了一堆超级大杀器。为了对抗银河护卫队的进攻，执行最高级进化指令，解放我所打造的地狱战队。这是其他生物造成的，成群结队的向贫瘠之地发动进攻。在克雷格林的引领下，居住在荒凉之地的土著人民成功打败了来犯的敌方地狱战队。另一边，星爵他们正在坐飞船去救星云，他被困在红房子上，三个人和参与实验的人体，可是突然被术士亚当袭击了，飞船突然不稳，失去平衡，即将撞上那座红色建筑。在碰撞前，星爵和卡莫拉成功逃离飞船，亚当被爆炸引发的大火
吞噬了它。尽管遭到如此惨败，也不打算放弃最终进化。他让手下继续进攻，一直追求火箭，直到获得。此刻，星际保护队的成员们也已经汇聚在一起，即将开始最后一场战斗。很明显，进化团队的战斗经验不够，被银河卫队打得掉了满嘴牙。特别是格鲁特和火箭的默契打得十分顺利，星云的身体可以自我修复，让地狱战队应接不暇，很快就迈过了一个小的里程碑。现在，我们要救出被困住的实验对象。在克雷格林的指导下，实验体可以通过将不毛之地和红色建筑的入口对接。为了保持连接稳定，科莫斯使用思维控制太空狗。在救援中，格鲁特找到了术士亚当，并把他救了出来。亚当被弄得动心了。当所有实验体得救后，火箭听到了远处仓库传来的声音，装满了从地球上捕捉来的动物。在中间有一群小浣熊，终于认识到自己是一只浣熊，把这些孩子全都抱起来准备走。被隐藏的进化力量突然袭击了。突然，其他银河护卫队的人也来了，在连续攻击下被卡莫拉击倒。现在的红房子在之前的战斗中已经岌岌可危，赶紧离开。有几个人打开了仓库的笼子，放出了被禁锢的动物，但是科莫斯已经精疲力尽了，无法继续使用思维稳定掌控2艘飞船。就在他倒下的瞬间，红房子和荒地离得越来越远了，但星爵还在即将爆炸的红楼上，竭尽全力在爆炸发生之前赶紧从那座红色建筑里跳了出来。但是爆炸的威力并没有把他彻底摧毁，但是停在了2艘飞船之间。他的脸在太空中冻结膨胀起来。格鲁特伸出双手，迅速生长，希望能救他，但是手被寒冷冻伤脱臼了，他根本不能像星爵一样成功。就在星爵即将爆炸的时候，亚当术士突然现身，和星爵一起降落在一片荒凉的地方。终于一家人又团聚在一起了。这件事过后，奎尔决定回地球陪快不行的外公。星云和德拉克斯待在了一个荒凉的地方，打造全新的世界。最后一批银河守护者，圣火箭和格鲁特，但是又来了新成员，其中有被救出的实验体和他们的守护星河，还有被辐射的狗狗变得超能了。科莫斯和术士亚当、克拉格林。